受到豪大雨即将来袭影响，目前正值采收的花莲西瓜农担心农作物泡水溃烂，这几天都在与时间赛跑，急忙抢救。有没有比较忙一点？有啊，比较忙啊。为什么？采西瓜。是不是担心那个雨好像这几天？对。梅雨锋面与西南气流影响还未明显，但前几日的区域性降雨已经导致部分西瓜裂开。而气象局针对全台16个县市，从13号起未来1周陆续发布豪雨强风特报，瓜农们只好在烈阳下进行采收，希望将损失降到最低。听说锋面跟梅雨啊，那是提早采收，那怕它怎么样，西瓜它会怎么样？会坏掉，因为一般采收期的话，那一成熟，那一下雨的话，怎么会裂开？裂开了，那水分怎么样？那甜度那可能会减退。就是气象报道说，再来未来的1星期呢，会可能气候不佳。那因为我们的西瓜产量都已经接近尾声了，所以说目前呢，农民就是在抢收这个末段的这一些产量了，所以说这不会造成这个市场的一个价格的低落哈。花莲全县种植西瓜面积高达1500公顷，整体产量约4万公吨。所幸农民们早已提高警觉，尽早采收，避免西瓜产量及价格受损。提醒民众近日也要做好严防豪雨的准备。原视新闻综合报道。